如果看到画面内有人物动作的下降，直接扔一个下降音效，再接一个上升重击音效，节奏一下就起来了。欢迎回到今天的每日镜。今天的每日镜呢，又是一期超长的干货系列，可以先点赞收藏，工程文件已经给大家准备好了，购买音效的小伙伴可以免费领取。OK， 我们直接看原片。我们先听一下这条阿迪短片，我重新进行音效设计以后，它的音效效果。好，我们直接进入拉片分析啊。我们可以看到啊，整个短片呢，我没有去搭配它的原来的那种旁白，只是进行了一个音效的一个分析啊。大家学习音效就可以了。好，前面的空场景啊，搭配的氛围底音，这个就不说了，上期每日镜讲到了。然后我们看这里，从这几个女孩过来到一个空房间啊，一个人不知道在干什么。这个时候呢，颜色也有很大的变化，然后场景也有变化，就用钢琴单点啊，这个在以前的每日镜给大家讲过，钢琴单点可以用来进行转场，大家听一下。好，这几个开灯的音效呢，也是471期每日镜给大家讲的，在这个开关的声音下面加一个重击，会让这个画面更有冲击力一些。我们再听一下。这个地方的快闪呢，我是用了一个混合的一个重击过渡，然后人走路过来呢，是用了这个运动鞋的脚步声啊，这些都在我的音效库都能找到这些音效啊。然后走路过来以后，人只要这种目光坚毅，然后这种仰拍显得他很雄伟高大的这种人物走动呢，我们就配这种上升的音效啊。这个地方的我搭配的是这种尖锐悦耳的这种上升音效，大家可以先听一下。好，上升之后呢，马上场景又变了这么一个这种扑朔迷离的镜头，所以说呢反正有这种镜头的话，大家就扔一个这种迷幻回忆的音效就可以了。然后这个地方呢，因为突然有一个场景的转变，所以说这个地方加了一个重击这个重击加的这个地方呢，就可以强调这次的一个转场啊。整个我们听一下。这个地方大家还可以看到这个音效，这个音效呢，其实它是一个下降的一个音效，大家听一下。是那种比较尖锐悦耳的那种下降音效，用来突出这个地方迷离迷幻的这种氛围。好，我们继续看啊。这个地方其实它是有一个岩石的素材，然后有一个水中的素材啊。这个地方就是我们刚才说的第3个知识点，就是岩石乱甩啊。我们用这种连续的 whoosh 可以看一下。然后有一个闪白啊，用闪白直接用相机的闪光灯就可以一个闪白转场过来啊。所以说我们不难发现啊，它这种短片呢，它的节奏一般就是几个慢镜头以后，然后一组这种比较迷离迷幻的镜头，然后或者是几个慢节奏的镜头以后，这种快速的乱甩镜头这样子有一个节奏上的变化。那么这个节奏上的变化呢，我们就可以用这种音效把它给衬托出来。好，我们继续看，这个人在摸这个运动的一个键应该是，然后我就给他配了一个拔键的音效，甚至把它的速度还降到了44%，降慢了。这个地方一样的是一个岩石素材，我们要用空气的whoosh。这个
个地方的一个慢门啊，慢门拍摄的一个乱甩素材，也可以用这种空气的 whoosh， 然后呢再搭配一个断断续续的这种声音，就可以把这种慢门的乱甩的节奏感给它凸显。所以说我们在设计音效的时候啊，一定要尝试去搭配两搭配或者三搭配，把它们组合到一块儿。你看我这个地方就配了一个断断续续，然后配了一个空气 whoosh， 然后还配了一个空气 whoosh 的快慢速的这种3个音效相结合，你听见？然后还有个断断续续，啊，是这样的3种音效，把它结合到一块儿，就可以凸显这个地方的画面的氛围。刚好这个音效的后面有一个重击转到这个女的面部的特写，非常有冲击力。然后就到了本次视频的重点，就是画面内有一个滑雪板的下降的一个镜头啊，然后接了一个黑场的一个女人在，就是整个黑场里面她在跳舞啊，这么一个场景突然的转变。其实这个短片我们会发现啊，它的场景始终在突然的转变，颜色也有很大的跳跃，所以说在这种场景的转变和颜色有很大跳跃的地方，我们都应该用这种上升重击或者是重击直接来强调它的一个转变，好吧？这样的话就会让这个转变更加有冲击力。你看这个地方下降的时候，我们就配这个电子故障下降下去以后，然后紧接着它下去以后出来这个黑场，我们这个地方是上升停顿重击。你看我把我的音效库里面的音效很多都在逐个命名成中文，你看都是中文，方便大家去能够去很好的搜索和使用。好，我们再看一下，再听一下这个地方。后面就是一段起势的镜头即将收尾。起势的镜头，你看它这个地方其实几乎都是用的向上的镜头，向上拉链、向上滑板，然后向上摇的一些体育场的空镜，然后都是向上的镜头。所以说向上的镜头呢，我们就配一个上升的一个氛围音乐啊，就是这个音乐大家听一下。突然停就到了后面这个人从黑暗走向黎明的这么一个非常安静的场景，为了它做一个结尾的使用啊，这个地方呢，然后还配一个戛然而止，加强一下啊，甚至这个地方的一系列的乱甩镜头呢，我还搭配了一个创宇穿越的这么一个声音，因为它比较连续的这种晃动嘛，就可以用这个音效，所以把这几个音效我们再叠加到这个地方的话，就会有这样的效果。我们整个听一下。好，结尾就没有任何声音了啊，可以留给观众想象的空间，就是这么一个音效音乐的设计技巧。其实大家拿到我的音效库以后啊，一定要去经常的去听一听，因为我在这个音效库里面都做了一个中文命名的场景，大家去搭配的时候啊，一定是把它重叠到一块儿去听效果啊，重叠到一块儿往往会有意想不到的效果。那这期的工程文件呢，也可以送给大家免费去学习啊，只要购买了我自己整理的音效库的这个小伙伴呢，大家可以拿着这个工程文件，一定要对照的去学习，很快啊，你的剪辑水平，你的这个音效设计的水平就会稳步提升。OK， 我们下期见。